无妨，醉酒而已。醉酒？三公主平日里那可是千杯不醉啊，昨日怎么会一杯就倒？这绝不可能。啊！三公主，你醒了。这梦怎么还没做完啊？啊！不，怎么还没做完啊？难道是韩硕把毒酒换了？不是现在演员改剧本都不跟编剧商量的吗？那我怎么才回得去啊？啊，不行，太疼了，不行，太丑了。晴儿啊，人固有一死，死不可怕，可怕的是都开机了，你还没交稿呢。万一梦里的死就是现实中的过劳死呢？感谢韩硕，感谢临场发挥的演员，给了一个年轻编剧自我认识的机会。可是我要怎么回去啊？完颜辰儿郡主陈楚楚，历经磨难，终于登上城主之位。陈楚楚继任大典上，天降祥瑞，日月同辉，天门大开，异彩漫天。天哪！如果我需要做完这场梦才能醒过来，天降异象，天门大开，那我岂不是要坚持到全剧终？等等，没有韩硕帮楚楚，他怎么当上少城主呢？韩硕，子睿，韩硕呢？人在天牢，今日未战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哎，别说了，赶紧说。城主怀疑韩少君入赘另有图谋，所以要趁着昨夜的事，刀下留人，母亲。斩草除根。三公主，少君，我们的人已经候在外面了，随时救我们出去。只是取得龙骨的计划。吩咐下去，今晚就点燃狼烟，明日玄虎护城军南下，攻占花园。少君，三思啊，这龙骨不要了。这还没取得龙骨呢，仙就被陈芊芊给气死了。我现在恨不得立刻活捉花园陈氏母女。陈芊芊，凌迟处死，活剐3000刀，少1刀都不行。少君，您先息怒啊。俗话说得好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我们不能因为一个三公主放弃龙骨啊！禀城主，三公主来请安了。请安？我看她是为了韩硕吧？城主说的是，三公主在。母亲，你放了韩硕吧。三公主。
韩寿君新婚之夜谋害三公主，问驴当斩。韩少君他不是有意要毒害我的，那是我冤枉他的。三公主海亮曾经千杯不醉，为何昨日一杯就倒啊？韩说多久问斩啊53克。现在几克？51克。51克了。人命关天的事都51个，你还问我酒量的事？你说放肆！当然重要了，你是我的女儿千金之躯，莫说是醉晕过去，就是少了一根头发，那也是大事，岂可儿戏？好凶啊！芊芊，我们花园城靠着巫石矿享受富贵，一直以来玄虎城都以男子为尊，男人就是天，与我们花园势不两立，还对我们的巫石矿虎视眈眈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一直桀骜不驯的玄虎城城主，竟主动将他唯一的儿子入赘我们花园。你说，这是真心降服，还是另有所图？罢了罢了，这种事我已经给你讲过很多遍了，你要真能理解，早就应该替我分担。韩硕原本是要和楚楚成婚的，没想到被你当众抢亲。我知道错了，我这不是来认错的吗？再说了，我跟他没几天，没邮件，没拜堂，你就当我们没有结过这个。让他跟楚楚成婚。可是全城的人都知道你抢亲了，楚楚还能要韩硕吗？男女主角的情感线后面还有办法推，可韩硕一定不能死。我明白，可他不明白啊。他？你能明白吗？城主，要不要找个大夫看看？找什么大夫？这种事大夫有我明白吗？说谁的？不知道。你就当做是韩硕的吧。荒唐！韩硕前日进城，昨日跟你成婚，今日你就有了？不是，你这个不成器的，说到底，纵使我们花园城不像玄虎城那般约束女子，但毕竟也有礼法呀。你作为堂堂的城主之女，好歹顾及点规矩体统吧？啊？请52克。桑琪，你去告诉韩硕，只要他肯认下这个孩子，我就恕他无罪。是。快，你管好你的嘴，在没到月份之前，不许声张。城主令，承城主慈谕，玄虎少君韩硕自成婚以来，勤勉柔顺，性情温良，传嗣有功，特赏赐玉如意一柄，孔雀羽扇一把，鸳鸯碧波绸缎3匹，上好绿茶1盒，琉璃瓶1对。少君，怎么都是绿的？翡翠金冠1顶。